很高兴这礼拜要看到你们，好，我很开心。那不知道你们在生活当中，或者是你们在自己当中，有没有麦克风？所以刚才乌安再一次，哈利路亚，亲爱的弟兄姐妹平安， yeah. 很高兴哦，今天在这个礼拜又看到你们。不晓得你们在生命当中有没有常常感受到，哎，我好像有一些问题是一直循环的，甚至是说，哎，你面对困难的时候，你面对自己的问题的时候，你总是被纠结在环境里面，在问题里面，在困惑当中，一直循环不到，循环不断，甚至是跌倒。那刚才我们的经文。这段经文的主角，他可能就是面对这个问题，他甚至在这个环境当中，他不只要面对他的问题，他甚至要在问题当中接受嘲笑，接受耻辱也好，但是呢，他怎么样子？他能就是艰辛的依靠神，然后靠着上帝去度过他的困难，那么。可以一起，甚至呢，度过困难之后，我们刚才那个洛执事他跟我们一起读的这段经文，就是他在过了之后，对上帝发出的祷告，对上帝发出的赞美，甚至是看出上帝运行的法则是怎么运行的，而写了一首诗歌啊。那我们一起同心来低头祷告。创造我们爱我们的父，我们向你献上感谢。主，谢谢你，因为你的爱使我们今天聚集在这里敬拜赞美你。主，当我们行走的时候，你引导我们；当我们躺卧的时候，你保守我们；我们苏醒的时候，你给我们议论。主，我们知道你创造我们，你是我们生命问题的一切答案。主，你是我们生命问题的一切答案。主，这时我们要互相学习你的真理。主，你是传讲的、聆听的，都同蒙你的恩典。我们这样祷告，是奉主耶稣的圣名祈求。阿门。今天的这一段经文，它其实是一个撒母耳先知的故事。那其实撒母耳对基督徒来讲其实都非常清楚了，但是我们当中可能有初代的刚信主的，甚至是慕道友，所以我大概很简略的来叙说一次哦。那可能撒母耳有的人不认识，但是他的妈妈可能又更不认识哈拿。撒母耳妈妈是哈拿哦。那撒母耳的父亲是以利加拿，他娶了两个妻子。那他娶了两个妻子，并不是说他的先生不爱这个哈拿，原因是因为哈拿不能生育，他不能生育。那你想想，可能在现今我们对于没有子女这件事情，可能思想已经比较开通了。可是，在当时候的文化背景，整个生活的模式。没有后嗣，这件事情是蛮严重的一件事情哦，在当中。那第一章的时候，我们今天看的是第二章开始。那第一章的它的主要内容就是在介绍说，因为他没有生育，常常受到那个第二的太太皮尼亚的嘲笑，皮尼亚的羞辱，在这当中哦。即使呢，他先生第一章提到说，即使他先生每逢去圣殿去示伦。那边献祭完后，把双份的食物给他补偿他，仍旧没有办法安慰他。那因为呢，没有办法安慰他，甚至呢，我刚才讲了他的那个第二个太太聘雅常常嘲笑他，所以他内心非常的痛苦。那第一章也大概有介绍到，哈拿其实他在神面前是一个非常敬虔的妇人哦，他被欺负的那种感觉就好像，哎，我们是
常常我们有可能当中是一个非我们当中可能有人是非常信靠主的人哦，可是呢专心信靠上帝的时候有时候好像没有办法得到应有的报偿。我们先暂时这样设定哦，当然我们的信仰并不是这样子的，我们先暂时设定这样的说法，就是没有办法得到应有的报偿的时候，他这种哈娜这种深沉很深深的悲伤在他的心里面，甚至呢我们当中可能也会有人有这样的经历在这里面，就是跟他有一样很深沉的悲伤在我们 个人当中，因为有时候我们面对我们自己的问题自己的软弱的时候，而且是循环不断的，我们可能没有办法去面对他，没有办法去胜过他，有可能我们是现在问题的困境当中失去人生的一个力量， 人生的秩序在里面。可是哈拿今天刚才我们看到的经文，哈拿在这个环境当中他的痛苦可以是说完全完全的孤单孤寂的，因为他也不他就是一个近前的妇人、哦、那他在这个环境当中我们可以去思考说他面对这样的环境的时候他怎么去度过这个环境、哦、他面对环境的时候我们在第一章的时候可以看到是他在耶和华面前怎么样子痛痛的哭泣。有的人可能遇到问题的时候可能会怎么样子，这也讲 那也讲，这也告诉人那也告诉人，有时候我们跟别人讲的时候如果找不对人好像问题变得又更大了，反而没有解决问题。但是他面对的是他在耶和华面前痛痛的哭泣，很深的哦，很深的。我去把他的那个英文版的插出来，那个放上去，就是很深的啊、哭泣。他不止哭泣，他还怎么样？祷告。好、哦，这是他面对环境。第二个呢，他面对的环境是他在耶和华面前，我们讲了，他哭泣完后，他是祷告，而且是怎么样子的祷告？是不住的、持续性的祷告。甚至呢他讲了我在耶和华面前是倾心吐意的，他不只把他的委屈说出来了，也不只是祷告，是一种持续性不住的祷告。他可能在当中这个问题好多年了，但是他从来没有逃避，他在当中也没有气馁，他是一种持续性的。有人可能基督徒说：“哎，我这祷告了没有用，就这样子。”我也遇过这样子的人跟我讲，他就这样子的，就这样带着他的问题，就是这样子的，没有突破。但是哈拿在这边让我们看到的是，他深深的痛哭完后，他持续不断的祷告，甚至是倾吐意的祷告啊，因为我们有讲到说，有时候你跟人讲，反正问题越大都找不对，问题越大。可是他在耶和华面前，他是倾心吐意的，因为只有神能够直接安慰我们，直接安慰我们的需要，安慰我们的软弱。而且上帝是超越性的，超越环境，超越时空的啊，这是他在上帝面前持续性的祷告。那上帝不只解决他的问题，甚至怎么样子，甚至他也看出上帝的法则。刚才从洛只是有读到的第四节第八节的经文当中，我们有看到是一种整个诗歌的呈现，是一种对比式的方式，平行的方式，而且对比一次一次更强烈的把上帝的属性把它表达出来啊。那今天我们刚才读的经文的一刚开始第一节的时候，他就讲到提到说哈拿把自己比喻成为有脚的。什么是有脚的呢？什么是有脚的？好奇怪哦，这段经文看起来真是奇怪哦。什么是有脚？有脚的意思在那个希伯来文的原文是力量的意思，
哦，所以这样子你就明白了，你就可以把它变成就是说，耶和华是我的力量，我的力量被高举了。哦，脚的原文是力量的意思。哦，如果今天有翻到圣有带圣经的人，你们就可以看一下，哎，刚才是什么？我的脚被高举，是不是脚就是力量的意思？他一刚开始就以这个来讲说。耶和华是他的力量，甚至他怎么样子，他谈到说耶和华是我的喜乐，他把一个很多的从第一节到二节的时候，他把那个耶和华的属性都讲出来，他说耶和华是圣洁的，是我的磐石，这是他所经历的上帝哦。甚至他怎么讲，他有提到说因为我投靠他，所以怎么样子，我能够大大的赞美主，我能够称颂主的名，那恩典就临到了。其实哈拿的原文在希伯来文原文的意思也有恩典的意思。哈拿的希伯来文是恩典。其实在他明白他是一个被上帝有恩典满满在我生命里面的人，他持续的抓住这个祷告。持续不断的祷告，虽然困境，虽然环境这样，但是他持续不断的以他面对环境的态度的突破的方式去祷告。有人可能他知道我是基督徒，我是受上帝祝福的，但是面对问题，他不一定是有哈拿这样的模式。哦，哈拿，我刚讲哈拿是恩典的意思。同样，我们基督徒，我们也是受神祝福的。哦，那刚才经文有讲到说，张开的原文是扩张，因为他愿意去紧紧的去跟上帝做祷告，去紧紧抓住神，所以上帝使他的生命，使他的路，整个生命变宽阔、变广了，在这当中。所以从这里，我们这样子一系列这样下来，我们就可以知道说，哎，我们明白我们上帝是施恩的主哦。哈拿他明白上帝是施恩的主，是我们时时刻刻的主。上帝不是怎么样？上帝不是我们礼拜天聚会的主，不是我们把你的问题扛到教会来，唱完诗歌、听完道又扛回家的主。很多人是带着问题、带着重担来，一样的唱诗歌敬拜，听完道又把问题带回家。哈拿在这边的生活，他在这边的态度，是我们刚才跟大家所分享的。因为他怎么样？他明白上帝是信实的主，他明白上帝在他的环境当中。他因为明白上帝是信实的，所以他对未来是有一个确信的。他也从他的经历当中，他在二到三节那边，他有分享说上帝的法则，上帝是怎么样子，是智慧和知识的源头。我们都知道，因为耶和华是智慧的开端。但哈拿在这边，他因为他的遭遇，他更深的体悟到上帝的法则。所以他对那个我们刚才经文有读到，他对一些骄傲的人，或者是我们人的骄傲，或者是我们人的有限性，去提出警告。其实有时候我们人的问题是在于说，我们并不明白我们是有限性的人，我们并不明白我们是有限的。当我们明白我们自己是有限，我们不能做什么时候，我们是完全来到神面前，完全依靠主的时候，他会使我们谦卑下来，俯伏在他的面前，因为我们是有限性的。他在这个经文，他也有，他在这整个经历当中，他也看出一个上帝的法则在里面。那他经历到反败为胜的欢喜的时候，他有看到上帝施行的力量。其实在我们生活当中，我们会看见有一些环境看起来好像是固定的，好像这个现象是没有办法去改变，没有办法去扭转，我就是这个样子，现在就是我面对困难啊，我的问题就是这么大。
我有提到说，其实我们每个人在我们生命当中都有各种不同层面的问题，就只有你知道，但是我们不要被环境、被我们的问题限住了、限制住了。我们要知道，我们所依靠的神是一个能够改变环境、能够扭转环境、能够超越环境的主。所以哈拿他在这边有讲到说，勇士的刀是强壮的。他描述的这个现象是，勇士的刀是强壮的。我们一般想，怎么会被破碎？怎么会被折断？不生儿女的反倒多有儿女，怎么会这样子呢？他是要表达什么？是要表达说，其实我们其实都很明白说，事实上一个不能生育的人怎么可能生下七个儿女？也不是说大家庭的母亲就要反倒衰微哦。他所要表达是说，上帝可以高举谦卑的人，使骄傲的人去羞愧，所以他用一系列的对比方式来去做表达，去呈现出上帝的能力。所以我们要知道，你所信靠的神是可以为你的问题带来转化的。有的让我讲了，他可能来了，同样唱诗歌，同样敬拜，同样祷告，但是他又把问题带回家。那我们说到这里，你可能听到这里，你可能会认为说，哎呀，这就是两个女人的战争，然后哈拿祷告了，哈拿得胜的一个感恩赞美词，因为她是恩，哈拿就是恩典的意思。你以为是两个女人战争吗？不，那就是大大的误解了其实呢，这段故事的背景也在表达当时。以色列在饱尝上帝的恩典之后离弃上帝的情况，当时呢，以色列整个国家政治啊，还有整个道德风化、宗教信仰呢，社会秩序都整个是在走下坡的阶段。其实从我刚刚我有把经文列出来，在士师记的17:6、21:25就有讲，那时候道德败坏，然后整个政治经济结构都是混乱的，社会是脱序的，所以那时候提到说，以色列中没有王，个人任意而行，而且当3:1他讲，当那些日子，耶和华的言语稀少，不常有末世。总之，我们可以讲到说，其实这段经文的背景，其实它是一个非常非常的道德腐败衰弱的一个时代。所以，刚才我们看到的读到的经文当中的，他用贫穷、卑微、灰尘、粪堆的比喻，好像是在表达哈拿的心境，他受到那个困难，受到那个被羞辱的心境。其实呢，他也是表达什么？他其实这段经文其实也表达出当时的社会结构是不平等的，社会结构是一个不平等的状态。他所要表达更深的要表达是说，信靠他的人，无论你是在孤寂的环境，无论是在软弱，因为你当知道一个国家政治经济是动荡的时候，其实不只是什么道德败坏，最重要民生问题就非常大了。一个结构，一个社会结构不平等的时候，它怎么样子？人民生活是失序的。他所要表达是，信靠上帝、信靠他的人，无论你在软弱的情况下、在缺乏的情况下、在孤单的情况下，都会有一个光明、欢乐的未来。然后，这一位公义的审判官会将恩典推向，或者将恩典施恩给那些无助的人。所以你要知道，你所信靠的主是一个施恩典的主，一定要知道这个哦。不是来这边聚会唱诗歌 ，Hello Hello 平安，然后又把问题带回家。要知道，神是施恩的主。
那这个哈拿的祷告，我们也可以介绍说，其实它的背景环境跟那个新约的玛利亚主祖颂是很相似的。怎么样子？我的灵以上帝，我的救主为乐，因为他顾念他使女的卑微，从今以后万代要称我为有福，那有全能的为我成就大事，他的名为圣，他怜悯敬畏他的人直到世世代代，他用臂膀施展大能，那狂傲的人正心里妄想就被他赶散了，他叫有权柄的侍卫，叫卑贱的升高，叫饥饿的得饱美食，叫富足的空手回去，他扶住了他的仆人以色列。其实这两段经文，这是路加福音一章的哦。其实这两段经文都是背，就是当时候的背景，一个是在旧约，一个是在新约，两个背景相似，都是在政治经济非常混沌不明的。除了背景相似之外呢，怎么样子？其实我还觉得是说，他们其实是怎么样子，都是在一个母亲啊，这两个都是做母亲的，一个是哈拿的，一个是撒母耳的妈妈，一个是施洗约翰啊的一个，就是一个是哈，一个是撒母耳，然后一个是耶稣的母亲玛利亚。其实他们所处在的背景环境都是相同的，都是有点在整个大时代都是混沌不明，都是黑暗的时代。然而怎么样子？上帝使用他，你觉得你平凡吗？上帝使用你。你觉得你卑微吗？上帝使用你。你觉得你贫穷你不足吗？上帝使用你。上帝使用你。我们可以提到说，在整个救恩的历史里面，上帝透过特别的母亲来去成就重要的事情。我们刚才有讲到说，耶稣的母亲玛利亚，还有施洗约翰的母亲以利沙伯，这些都是在困顿，然后整个黑暗不明的时代当中，因着信心，他们献上极或不然的祷告来感恩。上帝可能透过哈拿，他觉得他的问题得到解决了，他觉得他的问题成就了，看起来是上帝在他身上成就美好的事情。他不只是生下撒母耳困难解除了，他还献上撒母耳怎么样子为主使用。那我们知道撒母耳是一个士师，是一个祭司，是一个先知啊。撒母耳有三个身份，他间接的怎么样子？他间接的去孕育一个能够团结，能够使国家团结，又延长国家寿命，又为王举行什么？举行就职礼，而且整个以色列的前两面的君王都是撒母耳去高立的。所以你觉得你平凡吗？你觉得你卑微、你微小吗？神使用你，神使用你。所以我们既然从这段经文可以看到说，耶和华使用了哈拿，使用那个微小不足的人，同样的我们也可以明白，他是从前创造秩序的那一位，同样的他现在也是帮助我们的问题，同样的他也是继续来行使他的整个的管制权。所以你要明白说，有时候我们的困难，我们的软弱，也要因着信心去跟随主哦。这边有提到撒母耳二章的九节，有提到说他要保护圣灵的脚步，是因为我们都知道人是不能够靠蛮力的。虽然说有时候累了，我们
喝蛮牛就 OK， 好像有那个，但是他这边有提到说，人不是单靠自己的力量可以去得力，而是要靠上帝的能力才可以去得力的。所以当整个上帝所要的是怎么样，其实跟守约不依靠自己力量，是依靠他自己力量的神。哈拿可能他的经历是他经历到什么，他经历到一个反败为胜的人生哦。他可能在那个现在这个问题可能没有，在当时的问题可能他没有子女，他可能就是大概人生就变黑白了，就这样子定位了。但是怎么样子，他经历到一个反败为胜的经历，然后他也因为这个经历，他说出四到八节那个上帝的法则。如果你们有带圣经的，或者回去可以看，他经历到四节到八节的这个上帝法则的奥秘。他怎么样子？他面对他自己的问题的时候，他不这也抓那也抓。有的人面对问题的时候，其实他现在的问题是因为他上一个问题这也抓那也抓产生的问题。有时候我们会认为说，我们在面对环境的时候，我们这也抓那也抓，自己认为自己的选择是对的，可是其实会导致我们的问题越大。有的人的生命问题是，他现在这个情况其实都有脉络可循，然后他上一个阶段没有处理好或没有决定好，变成是下一个问题的一个根源，或者是呢，他用别的方式，其实有时候用别的方式也都有副作用的，也都有问题的。但是今天我们看到的这位哈拿，他怎么样子？他单单的来到上帝的面前，他单单的来到上帝的面前去跟随主。所以有时候我们可以问我们自己，什么是我人生不断循环的问题？什么是我人生的困境？是家庭吗？是个人人际关系？是我的工作？是我的财务？是我的婚姻？是我的人际关系？是我的情感？其实我们都要怎么样子？献上一个怎么样子？急迫不然的祷告。我们要献上一个急迫不然的祷告。有时候我们在献上，当你献上急迫不然的祷告的时候，其实在任何的困难当中，神都要为你带来改变，带来转化。有时候今天我们看到这个经文是，它是一个卑微的背景，它的环境很不良，但是上帝间接的使他成就了一个在以色列国度里面非常重要的领袖，就在当中。其实哈拿在上帝面前的祷告，他不过就是一个弱的女性，但是他不断的开口对他自己的信仰赞美，发出的祷告。他不仅他的问题解决，他改变，我们刚才讲了，他开启国家，开启整个以色列当时城市的转变。所以以色列先前的那些困境都因为这样子的祷告，因为先前所被剥夺的以色列，我们刚刚讲以色列是曾经被上帝祝福的，但是他们自己离弃神，神没有离弃以色列，是以色列自己离弃神。他们所面对的问题，因为哈拿的祷告得到丰富的供应。同样的，有时候我们觉得我们的问题，或者是我在侍奉上我看见了有不满的状况，我对我的国家，对我的社会，我是不满的。但是怎么样子，上帝拣选你，拣选我，拣选我们，要一同进入哈拿式的祷告。所以
让我们中进入哈拉斯的祷告。在你的问题当中，在你看见你觉得不平不满愤怒的当中，哈拿的问题被解决了，整个环境背景也因为他的祷告间接的得着上帝的祝福。我们一起进入哈拿式的祷告，互相勉励。我们也要说，他因为付上了祷告的代价，在第一节最刚开始，他一刚开始就讲了：“我的心因耶和华欢喜，我的灵因他快乐。”这是我们同心一起来祷告。创造我们爱我的父，主是，你是我们生命问题一切的答案。主，你没有离开我们，是我们先离开你。主，但是因着你丰富的慈爱，使我们能够再次来到你面前。很多事情我们不明白，但是主，我们依靠你，我们依靠你，因为你是一个超越，是一个超越环境、超越问题的主。主，将我们的问题在社会上看到不平等的结构的问题、社会的状况、民生的问题，都带到我们面前。主，我们人是有限的，我们不能够转化什么，只有你能。但是你拣选我们要成为你那器皿，成为那哈拿式的祷告的器皿。主，帮助我们，不只是我们的问题被成就，主，我们每一个人也要因为我们自己的问题成为你荣耀的见证。主，谢谢你，谢谢你使用我们每一个人，使用我们，将我们的问题成为你荣耀的见证。主，求你的能力、你的智慧、你的爱，再一次的丰丰富富的充满在我们每一个人当中。我们这样祷告是奉主耶稣的圣名祈求，阿门。用这首歌来回应神。